想起你，在这空空房间里，思念太细，在我们曾经的梦里，来不及说我爱你，却不得不分离，心痛到无法呼吸，只因你。可惜这样失去你。青春是美好的，但我们在青春时总是做错了很多事情。神断了，记不上。那，你蛋糕掉地上就坏了。这样吧，我帮你抱着蛋糕，你骑自行车带我。我带着你又能怎么着？我助人为乐，你怎么一点同情心都没有啊？答应我一下，怎么了？你，哎呀，我怎么这样呢？就这几步用得着带吗？啊！你答应我一下，怎么？哎，哦，爸，站住！站住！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往后退！往后退！你冷静点，先把刀放下。往后退，往后退，往后退，往后退。你冷静点，先把刀放下。我也是受骗的，我也是受骗的。发生这种事儿，我也不知道。华建平，先把刀放下，所有的问题都会解决的，你不要胡来。都说这钱能生钱，钱能生钱。第一开始，真是暗点反的，16个西呢。都是厂里的人，我也想让他们共同富裕。发生这种事儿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上。卫林，后退，后退！别滚！干什么？别滚！你先冷静，把刀放下。卫林，爸，快跑！哎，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你站住！后退！上！快走吧，小雨。
怎么也跟着瞎闹啊？他爸是非法集资，那是挺严重的事儿呢。瞎说什么呀？小雨一孩子，他懂个屁呀！什么叫不分辨是非啊？你说冷不丁的穿成一大老爷们来，谁能反应那么清楚啊？啊，那警察说话我都不爱听。哎呀，真是的，这临考临考的吧，还出这么点档子事儿。钱的，说是老子跑了，就拿儿子开刀，让他参加不了高考。你俩的进去，进去。你考什么试啊？今天别想考试了，今天就别想进去。他考什么试啊？你小子，爸毁了我，我今天毁了你。你老爸整天跑了，你还想什么上什么大学？你出去，别想进去。干嘛呀？干嘛呀？门都没有。干嘛呀？让他进去。你们干嘛呀？干嘛？一边去。沈宇。沈宇，啊，没事吧？哎呀，哎呀，你们干什么呀？你们，哎呀，不怎么欺负人啊？你们就是的，看看能不能起来。哎呀，哎呀，疼死了！你看看，让我扶着你，快，兄弟们拦住他，不让他进。哎，这大家都看到的啊，是他先推的我，不，他先打的我。流氓！求你了，去考试！让你考试你就去，快去啊！不去啊！废话，我保送体育学院的，你不知道啊？快去啊！去！干嘛呀？我们已经是同伙了，算上我呗。我回来了。啊，小薇啊，正好我跟叔叔有事谈，帮着做做饭吧。好。小薇，你们班的那个叫华伟林吧？以后少些跟他来往啊，他们家的事儿挺复杂的。知道。华锦平的案子进展到什么程度了？很挠头啊，
这不省厅今天来函了，嗯，对这起集资案是要重点抓的。这个华建平也是，他在这个案子里边也就是个小角色，你说他跑什么？切子无功，地别虫，搁一块能没味吗？再说了，这是药膳疗伤用的，谁让你下嘴了？啊！你一大早忙忙叨叨，那哎，合着你就是给华伟林炖的呀？他知道我不会做饭，得温暖吧？家庭变故，万念俱灰的他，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我在关心他，是不是心情会好一点？我们把这个放到他们家餐桌上，他回来就能看见了。嗯，走人。家里钥匙了。啊？哦，不是。嗯。那个。嗯，你手怎么了？没事。我看看。不关你的事。我看看，我看看。怎么弄的？啊？沈宇，你那保温盒里装的什么呀？行了行了，我们还有事呢，赶紧回去吧。你这个疼不疼啊？跟你没关系。华伟林，你烫个烟疤有什么可牛哄哄的？你当谁不敢啊？你一个女孩子家起什么哄呀？起哄怎么了？有本事你告诉我，我要敢烫这个的话怎么算？你要怎么样怎么样，随便你行吗？你说的啊，我要敢烫烟疤的话，以后你就得跟我混，每天骑自行车带我兜风。回家，回家。大姐。
薇，你又作什么妖？你在这儿？我看见你车，我就赶紧追。我同学他要出事了。想干什么？哎，都给我放下！放下！你们两个，把人放开！放开！不是你们谁啊？我们的事儿你们管得着吗？我是云景市政法委书记顾劲松。你说这事儿我管着管不着？都听见没？给我放下！是他们先动的手。你自己回头看看。你们这乌泱泱一大帮人，他们就四个人，你说话过脑子了吗？是他们先要打的我。小平头，我认识你，你是厂子里边出了名挂了号的刺头。那天带人去考场接人的是不是你啊？我说你怎么老盯着我啊？华建平取了我们大家伙的钱，你怎么不管呢？华建平非法集资，我依法处理的，关他儿子什么事啊？我可告诉你，那天你带人去考场打人，害得人家不能高考，对方追究起来，你就够叛的。还都围着干什么呀？都等着挨抓呢是吧？啊？别没良心啊！你板着一张臭脸给谁看呢？我的事是让你爸帮忙出头啊。要不是他，你们早就被打残了。咱俩这样让你爸知道不好。咱俩怎样了？怕我爸知道？我就看不上你这劲儿，牛哄哄的跟谁装呢？你跟真流氓干过仗吗？啊？就你那一帮歪瓜裂枣的朋友。四眼体育不合格，黄毛推个铅球就能砸到脚，老纪顶多也就能考个100来分，还敢报清华，一帮子歪瓜裂枣能盯上用啊？小薇，你别挤兑我兄弟，我还挤兑你呢！能划拉几笔破话就鼻孔朝天，谁谁都看不上啊！不就是看过几张光身子的画吗？了不起呀，高人一等似的，你画过真的吗？你？谁没画过呀？画一我看。一般般。
你干嘛呢？上厕所呢，待会儿再画。经过深思熟虑，我认为想要搞定华为林，就一定要不惜自毁形象，打入他的团伙线。第一步是外形，要做到跟他相同的叛逆气质。看到没？刻的是英文，有亮点吧？嗯。第二步才是大招。哎，别，沈宇，你别来劲啊！我去图书馆查过的，烟头算明火，中心部位有800到900度，卷纸边缘也有200-300度呢，很疼的。我就烫一下试试嘛。你这个不对，吹吹牛得了。哎。看把你吓的，至于吗？出来吧。服不服？还说咱俩是同伙呢，口是心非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救了你2次，不谢我呀？谢谢。光用嘴巴说呀，我要你用实际行动报答我。什么意思呀？让我不，我要坐在你的自行车后头，你带我兜风。哎呀，其实也没什么了不起嘛。哭得跟个老过一样，你烫下试试啊！行，烙上疤就是小流氓了，万一被你爸发现怎么办啊？总不能老穿长袖挡着吧？买个护腕带呗，那种毛巾的那种啊，还挺好看的呢。就是一倒霉催的。嘿嘿嘿，这会儿你还笑得出来？爱一个人，本来就是好痛楚、好刺骨的感觉。琼瑶已经过时了，姐姐。华北人要看到我这胳膊，绝对吓尿了。你贱不贱呢？就为了坐他自行车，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你不懂，这叫高手与高手的对决。什么意思啊？高手之间武功都差不多，想要征服对手，靠的就是气势。没跟你一块儿啊？管呢？别过来！
情不是人生的唯一，未来还要辉煌灿烂呢，是吧？你先下来行不行？沈宇，你别这样。从物种角度讲，雄性动物本就是多重关系的。你看动物世界里那公狮子，好多母狮子。沈宇，跳河是最蠢的自杀方式了。撑好久才死得掉呢。谁说我要自杀了？我现在要去喝烧酒，很烈的那种，别陪我。你干的哪件坏事我没陪你？我三好生哎，他顾小薇干什么？声音轻点儿，你再被别人听见。不是我这头的是吧？别，顾小薇就不是好东西。凭什么？凭什么顾小薇可以坐华伟林车啊？那他肯定是有手段了，再加上华伟林意志不坚定。说什么？我碎嘴，我该死。我掉以轻心了。小姐啊，那个张阿姨看你有一天穿一破裤子上去，怎么回事？什么呀？说那裤子破挺大洞，裤里头都露出来了。还懂什么呀？那是潮流。什么潮流？我跟你说啊，你可别学社会啊。不会。哎，你什么时候买这么一个呀？不是我的，我没买过这个。哎，弄到小雨房间发现。啥的，他那天非要在我房间里显摆这个，丢了吧？爸，哪儿找着的呀？我们找半天都没找着。在你房间找着的呀？哦，一会儿我就把它还给他。哎呀，你说这夜霞也是啊，还这么一大耳环，好看吗？粗鲁吧唧的，还刻点外国字儿 ，SEX。SEX，SEX。就是玩的，没什么。小雨，爸跟你说啊。你跟月霞你们好朋友是吧？这个将来大学还是同学，你们要互相监督，把学习搞上去，知道吧？嗯，别学社会那套，听没有？不会的。啊，那大热天带这么干嘛呀？来，来，嘿。说呀。信不信？钱要是要不回来，老子就去放火去！关了。好吃，味还行。啊，味还行。是啊，兄弟们。
有病吧你？哎，你活腻歪了，你就招他们。我活腻歪了，怎么着吧？你这跟谁叫板呢？要不我正巧看到你怎么办？疯了！我跟你说啊，如果那个包裹不在了，就说明你爸已经来过了。可万一被人发现，也会被拿走的呀。你可真没经验，要是你爸拿走的，怎么也得留个字条啥的呀。别看，他们是便衣警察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有回我坐我爸车里，照见过他们两眼。这里已经暴露了，咱们千万别露出马脚，就装作是来玩的。那你带我去你家吧。沈宇说怪话了，咱俩让他不高兴啊。华伟林，我最郁闷的就是小学没能在一起，等初中再分到一起的时候，你就不怎么理人了。有本事你就谁都别理呀！小时候咱俩那么好，等再分到一起的时候，连句话都说不上，你有意思吗你？我告诉你，我已经想过了，我就要定你了。我管你上不上大学呢，等暑假过完之后，要么你来省里复读，要么我留云锦再考一次，免得人家说我保送是凭关系。反正我都已经不绷着了，我已经倒追了，你就得是我的。不是车坏了吧？哼，是怕他看见你在我不高兴，对吧？还不过来追我呀？妈，这个是不是你藏的？你怎么拿了？那边很多便衣的。我拿怕什么？我又没犯事儿。走到那边，我有话要跟你讲。混蛋！我是偷偷过来的，你哥他不让来。我知道，你爸也就是想跟咱们再见一面。他开了口，我也不好不管。毕竟夫妻一场嘛。我在电话里跟他约好了，就在葛滩桥下那个小棚子里，那是我们维修班放杂物的，平时也没什么人去。咱们就星期三下午在那儿见吧。好了，那我先走了，你赶紧去追那姑娘吧。妈，没事，自己人。对，是自己人。
自己人。啊，阿姨知道你们俩一直都挺好的。其实，我们就是想跟他爸再见一面。这趟见了，下一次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呢。所以今天这事儿，不要跟其他人说好吗？阿姨，您放心，我不会说的，任何人都不说，我保证。好，真好。妈，我回来了。爸，回来了。我妈呢？她去哪儿了？蹦擦擦去了。我呀，爸想跟你谈谈，就咱们两个，好吗？不会吧？你应该不会又要做什么报告了？臭丫头。谈吧。跟爸爸说实话。嗯，是不是跟华伟林交往了？爸没别的意思，闺女大了有她的自由，爸爸只是作为过来人，你的父亲，跟你提一些建议。咱们先不说爱情，咱们就说这两个人要好。这两个人要好，就得一起面对共同的问题。现在华伟林的父亲华建平跑了很长时间了，再这么跑下去问题很严重啊，会对华伟林有很坏的影响，这些你可都得有心理准备啊。爸再把话说白一些吧，这个华建平投案越晚，小平头那些受害的群众他们的激愤情绪就会越来越深，没地方发泄，就会冲华伟林来。爸爸能压住一次，但是未必能压住所有，因为毕竟司法部门没有给他们一个交代，这心里边没有底的。哎呀，这个华建平也是，那堂堂一个工程师，怎么能就这么愚蠢？跑什么吗？本来没多大事儿，这一跑，复杂了。他爸真没多大点事儿啊。这桩非法集资的案子，他也是受骗者呀。他是好心，想带着厂里的人一起发家致富，结果呢，这上家把钱一卷，他栽进去了。愚蠢。他主观上没有犯罪意愿嘛，性质是不一样的嘛。哎，小薇啊，小薇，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事儿啊？没有。你要是知道些什么事儿，可跟爸爸说呀。啊，爸爸可是为他们爷俩好，是在帮他们，你懂吗？参考《孙子兵法》之后，我成型了一套周密的计划。这套计划的标题叫“借刀杀人”。顾小薇是体育生，硬碰硬格斗肯定不行，必须智取。我的策略是，先藏于暗处，把顾小薇和华伟林的关系放风出去，挑起其他女生的嫉妒，然后捏造谣言，就说顾小薇在华伟林面前把那些女生都羞辱了个遍，只要引起众怒，群情激愤，他就死定了。我不要。哎，是你让我做方案的。我改变主意了，我觉得用谋略干掉顾小薇不局气，我要跟他单挑。顾小薇，我要跟你单挑。有个
地方，总在心里珍藏，那么久远却无法遗忘，有段时光总忍不住回望，心上的人儿不知在谁身旁，有朵花儿总在心中绽放，那么甜蜜还带着感伤，梦中的人儿是否擦去泪光，青春的激情融化所有悲伤，爱过就不能忘，回忆漫天飞扬，越想隐藏越是被他捆绑，爱过就不能忘，思念刻在心上，日久天长你变成了在心中绽放，那么甜蜜还带着感伤，梦中的人儿是否擦去泪光，青春的激情融化所有悲伤，爱过就变成了信仰。